如果你的电风扇坏掉了，有很大一部分比例自己就能够给它修好。像什么样的能够修呢？就是你通上电，按键给它按，结果呢，你摸这个地方，你会感觉到明显的有震动啊。或者呢，一开电，它这个呢转得非常慢，你看就像这样慢慢的转啊。有的呢就是完全不转，但是呢上面有震动，像这种情况呢都是可以修复的啊。怎么样修复？我们给它打开。我们在拆卸这个电极的时候啊，有两颗螺丝要注意，一个呢就是这一颗螺丝啊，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位置的一颗螺丝，必须要拆掉，不然的话你是拉不下来的啊。像这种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给它拉到手术台上，我们进行对它解剖啊。我们首先呢就是给它四根螺丝都给它取下来，像这种就是毛病的缝机呢，它这个珠啊，你用手拧呢它都拧不动，原因是里面的这个油啊干透了，干掉了啊，没有油了。我们打开的目的呢就是把这个干掉的油给它擦掉，然后重新给它上上油，但是上的位置有讲究啊，很多人也上油了，但是管不了两天，因为它的位置上的不对，另外呢用的油也用错了，有的用黄油啊，那是不行的，我们必须要用这个缝纫机油，或者呢从压缩机啊里面打出来的这种洗的油，把它上在一个固定的位置，那就是洗油棉里面啊。我们将这个螺丝都给它卸掉，卸掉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拆出来啊，给这个壳这样拉。我们给这个前面的给它拉掉了，拉掉之后我们将这个小子给它拉掉啊，小子拉掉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珠套啊给这个铅壳就能拉下来，拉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将这个珠啊要用草纸给它擦得干干净净的，不要用砂纸啊，用砂纸打的话呢容易把它打毛反而不好，用草纸抹布之类的给它清洁干净。然后这个珠套里面呢，我们搞一个螺丝刀啊，把它搞点草纸或者搞点布的东西给它塞进去，把珠套里面也给它搅得干干净净的啊，也给它搞得干干净净的。搞干净之后，我们来干一件事情啊，干什么事情呢？你看这个珠套，我们要加油，主要是加在哪个位置啊？你看啊，有的不懂的人呢，他就加在这个珠的套子啊内径上面，这样呢是只能当管一个当时啊。我们加油应该给它加在这旁边这么多的洗油棉，你看这个位置啊。你看在这些周围，你看这些白的这些东西啊，就像垃圾一样。其实啊，它就是里面的洗油棉老化了，老化了呢。但是我们也没有更好的洗油棉往里面放，我们就在这老化的洗油棉上面再给它重新注入一些油。它这个油啊，注进去之后啊，我这注的是缝纫机油啊，注进去之后呢，它会慢慢的渗透到珠套里面去，渗透到这个珠套里面去啊。这个珠套里面，估计它是特殊的一种装置啊，反正它能进得去。我怀疑它是不是有消炎啊？这个洗油棉就是这样进去的，里面的油就是进到珠套，然后呢供它长期使用，然后珠套上面呢你也适当的给它打一点小油啊，打一点油，好，这样珠套呢就解决了。然后这个后面的珠套呢也是这样处理啊，也要给它打上这个洗油棉啊，拿过来。这个小心一点，这个线圈啊，你不要把线圈搞断了一根丝，搞断了一根丝你都前功尽弃了啊。这样的是洗油棉在这里面啊，就是这个洗油棉上啊，我们打油都打在洗油棉上，你看油一挤上去就不见了，就不周围一圈都打上洗油棉，都打上油啊，洗油棉啊，上面打上油，然后这个珠上面呢擦干净之后也给打一点油啊，多放一点这个缝纫机油。如果没有缝纫机油呢，你压缩机里面抽点油出来也可以的，是要用洗的啊，洗的，你放黄油的话它不能渗透啊，就这样处理啊。我们处理好这个珠身之后啊，我们再原位装回，装回之后啊会有一个就是现象啊，有很多转回之后啊，这个地方啊拧还是拧不动啊，非常的重啊，拧不动。这时候我们只需要这样处理啊，电动机类的给它拆开之后给它转回去都会有这种现象啊，特别是小型的电动机啊，大型的电动机基本上呢它的珠套啊不会错位，这都是因为啊珠套跟这个珠啊不在一条线上，所以呢就不怎么灵活。这样处理啊，这么一敲敲，往上一敲敲，左边一敲敲，右边一敲敲啊，这么一敲一打，好了，就归位了，归位了，然后用手一拧就啊非常好了，就非常好了，这样呢就问题解决了啊。像是这么一敲一打啊，其实要是不知道的，我跟你讲就麻烦大了啊。我遇到很多啊，很多拆过的电机装上去明明修好了，结果它不转，然后拉到我那里，然后呢还让我挣一笔小钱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看看插上电看它转不转啊，现在转电是非常的快了啊，就这样搞定了啊。